界面烧录第4步，解压完成之后，找到我们解压后的文件，这是解压后的文件，这个是解压之前的压缩包文件，这是解压之后的文件。打开此文件，将此文件里边 D 开头这个文件，我们右键就右击鼠标，找到复制，左击鼠标，选择复制，然后擦掉，再找到我的电脑双击，然后找到你的 U 盘，或者是直接在这个地方进入你的 U 盘。进入 U 盘之后 ，U 盘里边什么也没有，要么 Ctrl V， 要么就右击鼠标，选择粘贴，再左击一下，就把刚刚那个 D 开头的界面烧录文件单独复制到 SD 卡里面了。